大家好，我是李工。今天我们来维修一个1号阳光的这个太阳能的真空管破了一根，可以看到中间这里破了，下面这里也破了。先把真空管的这个防尘穿给它用老虎钳给它剥下来，把这个防尘穿往下面拨个10公分左右。真空管朝同一个方向先给它转松，转松以后向上用力，慢慢的向水箱里面顶进去，顶进去10公分左右，真空管底托可以拿出来，就开始慢慢的向下转动，一直向下直到抽出来就可以了。这个太阳能使用零线比较长，动了手之后，密封圈就给它换一个。这个密封圈一边薄一边厚，厚的朝水箱的外面。这个真空管直径是58毫米的。上好以后，检查一下密封圈有没有偏位。把防尘穿上到新的真空管上，这个真空管一定要涂上洗洁精，然后向上慢慢的转动，给它顶进去就行了。左右慢慢的用力把它顶到水箱里面，然后向下把管安到底托上面，上水至50%以后检查漏不漏水，一切正常。好了，今天的维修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